郑州的王先生，看上去是一个很有活力的人，但是之前的他和现在大相径庭。那还是在1989年的一次感冒之后，他就添了一个不大不小的毛病。一遇见冷空气，一遇见烟味或者其他的奇异的味道，包括走到街上，那别人用的化妆品那味儿，就能引起咳嗽。咳嗽，按理说很常见，没什么奇怪的，只是王先生的咳嗽有些特殊。他几乎是每天都咳，但是什么时候咳多长时候，咳嗽的程度没法预料，它随时会发生。王先生说，自己不咳的时候状态风平浪静，可是一旦什么味道导致他咳起来，那就难以控制。长的时候一口气咳下来，能咳半分多钟到1分钟，你看也厉害，就能不停的咔咔咔在那咳。王先生是郑州一所中学的历史教师，任教已经有20多年，但那段时间咳嗽已经明显影响到了他的工作。讲着讲着，就得最多的时候能停2分钟，就冷场了，孩子们跟那眼巴巴来看着我就在那咳半天，不停的话就没法，一张口就咳，一张口就咳。这个咳嗽是抑制不住的一种咳嗽，打电话呀或者说话呀，有时候就可以说不出来了，因为咳嗽引起的。说这个是这么一个规律发现，那么跟他这症状学啊，跟其他的这个咳嗽呀还不一样。对曹恩祥医生的说法，王先生非常认同。他确实觉得自己的咳嗽跟以往不一样，就是嗓子痒，因为痒了感觉呢，就好像有个东西在那挠你似的，有个小虫在里面抓你，它特痒，那就没法不咳。这最初的时候是这样。